散花天女下集。大家好，欢迎回到小萌讲故事。回顾一下乐仲的奇幻旅程，他从被乡社抛弃后独自前行，在福建遇到了神秘的女子琼华，两人结伴前往南海朝拜。在普陀寺中，乐仲竟然看到了神奇的莲花幻象，在那片莲花池中重见了已故的母亲。这场超越现实的相遇让他内心震撼，而琼华那神秘的夜半轻吟更让他感受到前所未有的宁静。上次我们讲到琼华提议与乐仲一同北归，说要路过西安，乐仲在短暂的犹豫后答应了他的请求。两人买了船票，正式踏上了归途的旅程。第4章相认。回程的路比来时顺利得多了，琼华似乎很熟悉水路，总能找到最便宜又安全的船只。两人沿着运河北上，一路春色正好，柳絮飞扬。这天傍晚，船停靠在一个叫归德府的小镇码头。琼华说要上岸买些干粮，乐仲便陪他一起下船。小镇虽不大，却颇为热闹，街上行人往来，叫卖声不绝于耳。两人正往前走，忽然听到不远处传来一阵争吵声：“你这小乞丐，竟敢偷我的馒头！”一个粗壮的汉子揪着一个瘦小的孩子，看我不打死你！那孩子大约6、7岁，衣衫褴褛，脸上脏兮兮的，正拼命挣扎。我没偷，是我捡的。放屁！明明是从我摊子上拿的。汉子举起手要打，围观的人们指指点点，却没人上前阻止。乐仲看不过去，走上前说：“这位老兄，一个馒头而已，何必为难一个孩子？”汉子见有人多管闲事，更加恼怒：“关你什么事？这小野种天天来偷东西，今天非要给他点教训。我给你钱。”乐仲掏出几文钱：“馒头钱我出了，放了孩子吧。”汉子见有钱赚，脸色缓糊了些，松开了孩子：“算你识相。”孩子脱了困，却没有跑，而是乖乖地坐在一旁。他大口大口地吃着饼子，偶尔抬头怯生生地看着乐仲。乐仲蹲下身子，端详着孩子的模样。这孩子虽然脏兮兮的，但眉眼清秀，特别是那双眼睛，黑白分明，很是灵动。乐仲轻声问道：“你叫什么名字？”孩子小声说道：“阿欣。”“家人呢？”孩子摇摇头，眼中满是委屈：“娘死了，没人要我了。”琼华也走过来，见着孩子可怜，便对乐仲说：“给他买些吃的吧。”乐仲点点头，带着孩子到附近的小摊买了饼子和粥。阿欣饿极了，狼吞虎咽地吃起来。吃饭时，阿欣会不自觉地往乐仲身边靠，好像本能地信任他。琼华温和地说：“慢点吃，别噎着。”又给他倒了碗水。琼华注意到了阿欣的举动，温和地对乐仲说：“这孩子很亲近你呢。”阿欣抬头看了看琼华，眼中满是感激。吃饱后，他才敢开口说话：“谢谢大爷夫人。”乐仲心中一软，这孩子虽然流落街头，但说话还算有礼貌，可见原本也是有家教的。乐仲问：“你原本住在哪里？”“很远的地方。”阿欣想了想，娘说是雍家庄。雍家人说我不是雍家的种，赶我出来了。那你亲娘姓石吗？阿欣认真地说：“娘姓顾。”乐仲听到这个姓氏，心头微微一动。姓顾，他的前妻也姓顾。乐仲又问：“你今年几岁了？”阿欣回答：“6岁。”乐仲心头猛地一跳，姓顾6岁，不是雍家的种，他想起了当年那个温顺的妻子。该不会……你娘长什么样子？乐仲努力让自己平静下来。阿欣想了想，娘很美，说话很温柔。她说她年轻时嫁过一个读书人，只是……孩子停住了，似乎不知道该怎么说下去。琼华在一旁看着，眼中闪过一丝异色，但没有说话。乐仲的手微微颤抖，他想起了当年的新婚妻子，想起了那个温顺的故事女子。难道这个流落街头的孩子是自己的？乐仲问道：“你娘临终前
有没有留下什么东西？阿欣闻言，从怀中掏出一个破旧的油纸包，小心翼翼地打开，里面是一张泛黄的纸条条。娘说这很重要，让我千万不能丢。可是我不识字。乐仲接过纸条，展开一看，顿时如遭雷击。这正是他当年写给顾家的休书，上面的字迹虽然因年代久远而模糊，但他还是一眼认出了自己的笔迹。纸条上写着：乐仲与顾氏情分已尽，今日和离，各自安好。下面还有乐仲的印章。乐仲看完休书后，蹲下身子，轻声对阿欣说：孩子，你知道这张纸是什么吗？阿欣摇摇头，这是我当年写的。乐仲的声音有些颤抖，孩子，我是你爹。阿欣愣住了，大眼睛瞪得圆圆的，你是我爹？乐仲点点头，眼泪滚落，是的，孩子，我是你爹。阿欣看了看乐仲，又看了看手中的纸，眼睛亮了，我就知道叔叔对我这么好，就像亲爹爹一样。然后怯生生地叫了一声爹爹。这声爹爹让乐仲心头一震，再也控制不住，一把将孩子搂入怀中，眼泪夺眶而出。阿欣也哭了，紧紧抱着乐仲，爹，我不是没人要的孩子，我有爹了。琼华站在一旁，眼中满是温情，他没有打扰父子相认，只是静静地看着。过了许久，乐仲才松开阿欣，仔细端详着这个孩子。虽然脸上脏兮兮的，但五官确实和自己有几分相似，特别是那双眼睛。孩子，从今往后你就跟着爹，爹再也不会让你受苦了。阿欣用力点头，眼中满是依恋。琼华走过来，温和地说：先给孩子洗洗吧，然后买些干净衣服。乐仲这才想起，连忙带着阿欣去客栈要了热水，给孩子洗干净后，又买了新衣服给他换上。阿欣本就眉清目秀，这一收拾竟是个很俊秀的孩子。晚上，三人在客栈里用饭，阿欣已经完全不拘束了，一口一个爹叫得亲热。他还很有礼貌地叫琼华娘，琼华也不推辞，只是淡淡一笑。乐仲心疼地问：孩子，你这些年是怎么过的？阿欣便把这些年的遭遇说了一遍。原来顾氏嫁到雍家后，雍家男人不久就外出谋生，音信全无。顾氏一个人带着孩子，日子过得艰难。后来雍家男人死在外头的消息传来，雍家老人觉得顾氏带着个野种不祥，对他冷眼相待。顾氏受不了这种日子，不久也病死了。顾氏一死，雍家人立刻就把阿欣赶了出来。娘死了后，我就在各个镇子里讨饭，有时候饿得受不了，只能……阿欣说到这里，有些羞愧。没关系，都过去了。乐仲摸着孩子的头，以后你就是爹的心肝宝贝，谁也不能欺负你。阿欣眼中再次涌出眼泪，紧紧抱住乐仲。琼华看着这父子俩，眼中满是慈爱。他起身为阿欣盛了碗粥，孩子多吃点，把身子养好。阿欣乖巧地接过碗，谢谢娘。乐仲看着琼华，心中满是感激。这个女子不仅陪他到南海朝拜，现在又毫无怨言地接受了阿欣。她的善良和包容让他深深感动。当夜，三人住在同一个院子里，乐仲和阿欣一间房，琼华自己一间。父子俩躺在床上，说着这些年的事情。阿欣忽然说道：爹，我常常梦见一个很好看的婆婆，她说她在等我。乐仲心头一动，什么样的婆婆？很慈祥，很温和。她说她会保佑我的。乐仲眼中涌出泪水。母亲在天有灵，竟然在梦中指引着孩子找到自己。孩子，那就是你奶奶，她一直在保佑我们。阿欣点点头，我就知道那个婆婆是好人。爹，我们什么时候去给奶奶上香？等回到家就去。乐仲说，奶奶知道我找到你，一定很高兴。父子俩说着话，渐渐睡去。隔壁房间里，琼华坐在窗前，望着外面的月色，若有所思。第二天一早，三人继续北上。
有了阿欣，旅途变得更加有趣。孩子虽然吃了不少苦，但天性依然活泼，常常逗得乐仲和琼华发笑。乐仲看着儿子和琼华的互动，心中暖暖的。琼华对阿欣真心疼爱，毫无做作，而阿欣也很亲近琼华，真心实意地叫她娘。一天晚上，乐仲对琼华说道：“琼华，谢谢你。”“谢什么？”琼华淡淡一笑：“阿欣是个好孩子，我也很喜欢她。可是我们并非真正的夫妻，你这样……”琼华摇摇头，有些事情不需要想得太复杂，我们就这样相处，不是很好吗？乐仲望着琼华，心中的感激之情难以言喻。这个女子总是这样通达，这样善解人意。春日暖阳下，三人继续北上。乐仲觉得这是他多年来最快乐的时光。有了儿子，有了琼华的陪伴，人生仿佛又有了新的意义。第5章觉悟。三人风尘仆仆回到西安，已是初夏时节。梧桐叶正绿，槐花初绽，可乐仲推开家门时，眼前的景象却让他心凉了半截。院中杂草过膝，房梁上蛛网密布。当年为了筹措路费而变卖的家当，如今只剩下几件破旧桌椅，歪歪斜斜地堆在墙角。阿欣怯生生地躲在乐仲身后，小手紧紧抓着父亲的衣角。“爹，我们就住这里吗？”乐仲苦笑，喉咙发紧。“是啊，爹把祖宗留下的家业都败光了。”琼华却很淡然，他看了看这破败的院落，说道：“有遮风避雨的地方就是福分。”说着便挽起袖子：“我们先把能住的地方收拾出来。”他动作轻巧，仿佛这些繁重的家务对他来说轻如鸿毛。乐仲看着他纤细的手指抚过尘封的器具，那些破旧的东西在他手中似乎都焕发了新的生机。忙活到日暮西沉，三人才勉强把主屋收拾干净。乐仲翻遍了家里的角角落落，也只找到半升米和一小撮盐。乐仲愧疚地看着阿欣：“今晚怕是要饿肚子了。”阿欣却摇摇头，认真地说：“爹，我饿过很多次，一顿不吃没关系的。”这话说的乐仲心中一酸。琼华却在一旁淘起米来：“谁说要饿肚子？乐郎，把那口瓮端过来。”乐仲指着角落那口满是裂纹的破瓮：“就这个，里面除了灰尘什么都没有。”“端来就是。”琼华的语调很轻，却带着一种不容置疑的确定。乐仲将瓮端过去，琼华把那半升米倒了进去，又添了些水。奇怪的是，原本只够一人果腹的米，在瓮中竟渐渐丰盈起来。米粥散发出一种说不出的香甜，比乐仲记忆中任何珍馐都要诱人。乐仲揉揉眼睛，以为是饥饿产生的幻觉，可那香味如此真实，瓮中的粥确实在缓缓增多。乐仲结巴起来。琼华只是专注地搅动着粥，淡淡地说：“许是我记错了，以为米少，其实不少。”那一餐，三人吃得饱足安稳，粥入口绵甜，竟比乐仲幼时母亲煮的还要香甜。阿欣更是一连吃了2碗，小脸红扑扑的：“娘做的粥真好喝，比庙里施的粥香多了。”接下来的日子里，类似的奇事时有发生。明明米缸见底，琼华总能变出香喷喷的饭食；明明身无分文，他却能不知从何处弄来日用品。乐仲几次想问个明白，琼华总是一笑带过，巧妙地将话题岔开。那日午后，乐仲穿着薄衫短裤在廊下打盹，睡梦中薄衫不知何时滑到一边，露出了大腿。朦胧中觉得腿部有些发热，醒来时发现琼华正蹲在身边，神情专注地看着他的左腿。乐仲问：“怎么了？”琼华指着那道多年的刀疤：“你自己看看。”乐仲低头一看，顿时倒吸一口凉气。那道丑陋的疤痕竟隐隐显现出莲花的形状，花瓣的轮廓清晰可见，还带着淡淡的红晕，仿佛要从肌肤中绽放出来。从一场意外的父子相认，到归家后的种种神奇现象，乐仲的生活仿佛笼罩在某种神秘的氛围之中。
琼华那些令人费解的神异能力，腿上莲花疤痕的异样变化，这些都指向一个惊人的方向。这个温柔贤惠的女子到底隐藏着什么秘密？她的出现是巧合，还是一场早已注定的天命安排？今天的故事先讲到这里，期待在散花天女下回与你再相见。